好，來鄉親啊，繼續來看台南商圈節，8月正式來開幕。今年總共有22個商圈，講為出席的暗會、中秋節一路到萬聖節，這個精彩的活動會一直舉辦到年底。台南商圈節要開始鬧熱啦！市政府今年輔導22個商圈推出多元的主題活動。去年輔導計劃唔但提升2成業績，更加帶動約9000萬的商機。今年要用市集文化的走讀甲生態旅遊，吸引大家去台南吃美食、踅商圈。我們把所有的商圈做一個串聯，這一生穿的一個狀元服，這個就是我們10月份孔廟安中商圈穿的，可以來夜遊。為安中甲國華以外商圈起鼓，說來到年底，還佫有樂家、下營、安平等等地方，攏總有精彩活動。歡迎大家來搜尋，大家來玩，大家來品美食。今年台南的購物節嘛要開始啊，7月7日起，佇台南消費發票攏會當登錄。今年準備總結了超過600萬豐富的好禮物，歡迎大家下半年做伙去台南消費溜大獎。